他是很会念，我觉得好像度日如年，越烦。然后他有一个拖延症，我就觉得这个老板不行。懂一懂，对。丢丢妹恋情危机和男友互相吐槽探度日如年。他有职称吗？在公司的职务是什么？小王子吧。还小恶霸嘞！直播天后丢丢妹正式宣布，将大六岁的发型师男友 Tommy 收编到自己公司当副统筹。他经营的200平发廊因债务纠纷收摊，小两口一起接受三立新闻网专访，聊聊恋人身兼合作伙伴的心情。我就会觉得说，该做好自己的角色，自己的工作。虽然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可是如果在工作上会分得清楚。你的薪水你满意吗？薪水目前没有啊，他现在其实是刚好昨天人事命令才发布而已。我认真有跟他说过，他有就跟我讲说，其实他真的不 care， 他不拿也无所谓。我比较喜欢做那种就是我没做过的，做到的话我就觉得哇，他会觉得很有成就。对，他如果犯错，你该骂他是不是？我还是会骂，因为我脾气真的很差。那基本上我是不会犯错。你说工作上吗？哎，对，工作上不会啊。啊，感情上会啊？没，不是啦，我情商哪会？你说工作上吗？吗？丢丢妹和男友交往半年，因为一起合作直播跟电商，又一起同居在中和6000万豪宅，于公于私都黏在一起。我觉得他就是问题太多太杂，就是很烦，就是他会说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我们会这样？我是一个做事，对，我都会探讨真理。对，来给秀。说，那为什么我们会这样想？他会一直问哦，这个问题，一个晚上，这两句他已经讲了，真的，我们认识快一年，在一起半年，快一年哦，问了快一年。那有的时候就比如说，因为我起来，然后我就咖啡嘛，就桌上，然后再来就是保健食品，就会在桌上，他就放着。然后我就因为我比较晚起，他比较早起，因为我起来不喜欢吃东西，他就说，哎，你要记得要吃啊，我就可能放在旁边不吃，然后就开始一直念 ADM。他就说你不要让我一直每天都跟你讲重复的话，就是现在赶快把药吃一吃，其实没有很难。他就翻脸了，他就生气了，你的胸肌啊，变态不？我觉得时间很宝贵啊，我也是后面了解啊，就是哦，原来他有一个习惯叫发呆，他一发呆就放空了2-3个小时，我就会觉得说那2-3个小时到底是干嘛？然后他有一个拖延症，我就觉得我是一种就是说我们几点就在这些几点就要几点，他也慢慢有越来越懂我是什么个性的人。如果我真的是员工的话，就暴怒，直接通道这个老板不行。但我不是员工，是我知道当老板辛苦，懂一懂，对。